在津巴布韦的中国公民在面对奥密克戎变异病毒株的情况之下，生命健康呢能得到多一层的保障。我想呢，今天这个专项安排啊，体现了党和政府对海外侨胞的关爱。新的病毒传播速度非常快，大家是有目共睹。我们作为一个侨胞呢，首先是从心理上打了一个加强针以后，我们内心首先放心了。再次呢，我们还是平时要多注意这种自身的防护啊，戴口罩啊，减少与人的交往这些，所以我们都在做这方面的工作。